还有更严重的，他一个月才2000多块钱，然后他跟我说一个月想给他爸妈打3000块钱，我就挺纳闷，我寻思他干点兼职吧，怎么打3000块钱？他跟我说根本就不是他说的，你一个月给我爸妈打3000呗。视频中这个女人名叫小雪，她和男友小郑恋爱一年多了，原本已经走到了谈婚论嫁的地步，可小曲却突然后悔了，因为她突然意识到男友好像是个凤凰男，对她奇厚无比，但花她的钱贴补她自己家人却十分大方。这一发现让小曲近乎崩溃，认为自己看错了人，可在她的内心深处还是有些放不下这段感情，于是只能找到节目组寻求帮助，希望导师们能够帮她改变现状。刚开始我没发现她有这些毛病，就比如有一次我俩去吃牛排，她就跟人服务员干起来了，根本不是你说的那样的事儿，好不好？你可拉倒吧！平时的话就在家做就可以，那你非得出去，每天都出去吃吗？就那么一回，哥，还有几次啊？又不是说过节。一上台，小曲就开始了对男友的控诉，可没想到小郑竟倒打一耙，反倒指责起女友的铺张浪费。不能说小郑的想法不对，勤俭的确是个好的生活习惯，可女友偶尔想浪漫一下，似乎不能算奢侈吧？那小曲口中，他和服务员起冲突又是怎么回事呢？他就跟人说，哎，菜上牛肉多少钱一斤呢？哎，你这牛排这么贵，还让人去叫经理。我是跟人说这个东西了，人家他牛排那么点儿，之后好几百块钱，服务态度还不好，之后我让叫经理他不叫。小曲和小郑各执一词，一个说男友找茬，一个说餐厅服务态度不好。那么小郑究竟是嫌贵还是嫌服务态度不好呢？是他嫌贵。这孩子多好，懂得过日子。我俩就一回，他没去，我想领他浪漫一下。哦，你领他浪漫啊？是你买单还是他买单？我买单呢。说起这件事，小曲十分委屈，她自掏腰包只是想带男友浪漫一下，却全被毁了。从那以后，她逐渐见识到了男友的勤俭持家。她妹妹从老家来了，我说给她妹妹租个房子，对不对？然后也不方便找工作啥，刚开始啥也没有，她就不干。那我已经租一个房子了，之后我亲妹妹来，她就租一室，从小一起长大，在一个炕上睡，从一个炕上睡觉的，之后妹妹来了，那我住一起不很方便吗？你能乐意吗？男友住的房子只有一间卧室，连客厅也没有，而她竟然为了省钱，要跟自己的亲妹妹住在一张床上，这让小曲觉得十分荒唐。无奈之下，小曲主动提出她出钱给妹妹租房。我想给她妹妹租个房子，让我觉得是没必要的态度，今后一起住可以。因为我跟她妹妹也不太熟。是谁花钱？我呗。哦。后来她不同意，我就让她妹妹上我家跟我一起住，然后找到工作，她妹妹就出去去单位了。最后小曲还是妥协了，让对她来说还很陌生的妹妹和她一起住了一段时间。虽说不管怎么样，这件事最终都得到了解决，但男友的这种思维还是在她心里埋下了疙瘩。小曲本以为男友只是单纯的抠，但之后发生的事让他对他有了新的认识。上他家去看他爸妈啊，他给我列个单，告诉我这什么大舅二舅，这就全列出来了，说让我给他家所有人都买礼物。那我是我们村唯一个考上大学的，家里人都瞅着我呢。你说我回去第一次领女朋友，第一次领女朋友回家不给亲戚朋友买点礼物吗？那我也不能给所有人都买礼物，我冤大头，我家开银行的呀。本来是想主动去看看男友的父母，备些礼物是应该的，可男友列单子的行为让小曲觉得很不对劲，不仅父母要送，各类亲朋好友也得挨个奉上厚礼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是小郑家乡的一种风俗吗？因为我是我们村第一个上大学的，亲朋好友都看着，而且都看着我长大的，我姨啊舅啊对我都特别好。我第一次领女朋友回家了，我也在外面工作了，我说亲朋好友都看一看，买点礼物什么的，他就不愿意。我不是不愿意，我去给你家爸妈买行，他是给我列个单儿，就是跟要求我。这不是给我父母争面子吗？在我父母面前你也好看吗？是不是？你买呀，让我买。作为从村子里走出来的年轻一代，做出成就后回报家里的父老乡亲，是非常值得赞扬的事。可娶个城里媳妇就迫不及待地摆出衣锦还乡的架势，是不是有点打肿脸充胖子了？并且打的还不是自己的脸，而是用女友的钱长自己的面子。这时主持人忍不住提出了疑问，是你要送礼干嘛他出钱呢？我只是和他商量，如果说他觉得多的话，我也可以出。但不过就是我觉得领对象回去了，给家里亲朋好友买东西很正常的事情吗？不是。先不说小郑的这种说辞是不是在狡辩，他好像终于大气了一回，知道感恩了。可听到男友大义凛然的话，小曲忍不住讥讽出声：哪儿正常了？跟我爸妈出去，人老先生可好，拿200块钱。那我问他，你拿200块钱卡了吗？你拿，你花了吗？200块钱你还剩了呢，行不行？小曲表示，男友只是对着他自己家里人大方，对他父母却还是小气巴拉的。和他一起跟他父母出去旅游，基本一分钱都没花，
这又是怎么回事？你说跟你父母出去旅游，我现在经济实力没有实力去跟你父母出去旅游。没有，你就别答应我去呀、啊！我说去的时候你乐屁颠屁颠的。那我那时候工作不忙啊。你不忙你就说去呀、啊！去了之后，我问他你拿200块钱干啥呀？他说那个我就买买水买买饮料，跟你爸妈出去还用我花钱？人原话就这么说的。小郑这样的迷惑操作，让人忍不住呐喊：跟准岳父岳母出去旅游，不说表现一下自己，给他们留个好印象。竟还理直气壮地要岳家包食宿，一般人可没他这么大的心眼。那这次小郑会怎样狡辩呢？现在我们这种情况，我父母领我们出去旅游完全可以不花钱，可以我们可以不花钱。那我爸妈，你第一次跟我爸妈出去，你说我有面子吗？我觉得我现在没有这个实力去领着你父母旅游。如果说我现在有实力，我经济实力非常雄厚，我可以跟着父母、啊、出去旅游，完全没有。在你眼里所有的事儿都以后都不成，你以后亿万富翁。听到小郑强词夺理的说法，小曲不禁翻了一个大大的白眼。男友总给他画大饼，用这些虚无缥缈的承诺让他出钱出力为他鞠躬尽瘁。他一个月才2000多块钱，然后他跟我说一个月想给他爸妈打3000块钱，我就挺纳闷，我寻思他干点兼职吧，怎么打3000块钱？他跟我说根本就不是他说的样。你一个月给我爸妈打3000呗，让我一个月给他爸妈打3000。还没结婚呢，小郑就要求小曲替他赡养父母了，这个吃相实在是有些难看。那么小曲说的是真的吗？小郑之前也往家里寄钱吗？这是他之前我工作的时候呢，我怕我花完之后攒不下，我就给父母打过去，他们也自己多花点，之后我们两个在一起之后开销肯定会大。你没跟他谈恋爱之前你一个月给家里寄多少钱？1500到2000吧。那你为什么跟他谈了恋爱开销大了要寄3000呢？主持人问的问题很关键，如果像小曲所说，小郑的月薪还不到3000元，那他怎么会每月给父母寄2000，甚至在恋爱后膨胀到3000呢？你一个月收入多少？底薪2000都不到3000。你一个月挣多少钱？你可拉倒吧，你啥时候开到过3000？底薪挣的话也就全下来的话就是7000-8000吧。你可真有腿。如果小郑的月薪真的能达到每月7000的话，给父母寄3000好像也不是问题。但小曲情绪激动地拆穿了男友死要面子的谎言，表示他的平均月薪最多不到3000，不然不可能做出接下来这种事。我俩还说那时候说结婚就是我想去看戒指嘛，领我去看好几回呢，就在那看。每次你看都看好几万呢，我现在买不起好几万呢。后来不说了，说了后来我看好一个也不贵，我觉得打完之后好像7000多吧，我就说这个也行，我能将就。小曲觉得结婚买一对7000元的对戒已经是一种将就了，可没想到男友还想让他再将就一点，竟然要买假戒指。我觉得就是现场婚礼现场的时候人都是假戒指，咱买一个像样的假戒指之后、哎、我一辈子就戴出了假戒指。结婚戒指结完婚之后吧，咱就是结婚之后下场之后下完婚礼之后买一个情侣戒指，便宜点不挺好吗？你都买了你再说呀。小郑的算盘打得很好，说话振振有词，表示假戒指任挑任选，多奢侈的都行。但小曲却没那么好糊弄，不愿就这样妥协。对此主持人也替小曲打抱不平，你要7000-8000一个月，你这样就真不对了。因为有的时候确实挣不上七八，业绩不好的时候就挣不上。好吧，那你告诉我，你平均一年年薪是多少钱？4到5万吧。这死要面子。看来小曲说的的确是真的，小郑就是没本事还死要面子。出去约会不是带女朋友吃盒饭，就是让小曲出钱请他，真够勤俭的。而对于男友这种扣，小曲真是见多了。比如说我要感冒了打针回去，一般都打车回去嘛，他不非要坐公交。那你去的时候有病是咱们打车去，打完针回来之后身体已经好了，怪了，打完针回来身体就好了。他当时是发烧去的，我们打车去的，回来之后就不发烧了。完了之后我寻思就没必要打车浪费嘛，那你说打个车30-50，给你多打一天针好不好？小郑认为他这样的做法很正常，钱都是省出来的。但小曲却十分委屈，觉得男友不爱他了，在他身上看不到一点心疼，而且他也没说要用男友的钱，花他的钱男友都不乐意。然后我想吃那个哈根达斯的嘛，以前我没跟他在一起之前我自己没事就去吃，跟他在一起以后吧我也没让他花钱，我就自己花钱，我想去吃。你以后结婚之后你的钱咱们两个钱不是一起吗？是我的钱都是你的钱，你就这么想的呗。这花我的钱太可舍得了。小郑如此节俭的行为大概是想多了，按今天的这个状况他们能不能顺利结婚还不一定呢，更不用说他的钱就是我的钱了。小曲表示他父母为了他的婚事曾想给他买一套房子，但就因为这个男友又和他闹矛盾了。他说结婚嘛想给我买个房、然后就是写我名，
然后他就不乐意了，就让他出。不是说写你名接受不了，是因为你父母出钱买房我就接受不了，因为我们现在已经自力更生，为什么要去还去啃老，还去让父母拿钱买这个房吗？你咋到这儿说你就这么有理呢？在家你也不这样式的呀，他就是不愿意出钱就买房子，而且还我俩结婚。不是买房是谁出钱？我爸妈还全款。你说就让他出装修跟家电钱，他就不乐意，意思说我俩要离婚了，那房子他就分不走一半，他还出家电装修。那你说我俩没结婚了，就开始想离婚的事了。小曲表示，不管男友是真的不想他啃老，还是找借口想让房子写上他的名字，他都不会再妥协了。反正房子已经买了，他准备当成婚房。至于新郎究竟是不是他，一点都不重要。看着你们俩此时此刻的样子，我在想，如果你们结了婚，如果女生家庭当中出现了重大的变故，男生是否会和你一起来扛这个困难？我觉得情况很不乐观。涂磊表示，婚姻不是扶贫，而应该是两个人势均力敌的付出，但偏偏有些人就把它当成慈善事业，一方给另一方当免费的保姆，当毫无怨言的提款机。我们说有钱人可以大大方方的小气，没钱人只可以小心翼翼的大方，那是对外。对内呢，往往家庭就像你们这样，对内是相反的，没钱的是大大方方小气。我本来就没钱吗？你有钱你应该的，你当然应该帮助我。而有钱的那方呢，他反而只能够小心翼翼的大方。那我买套房我还得照顾你有没有志气，对吧？我为你好我还得考虑，哎呀，是不是伤了你的自尊呢？涂磊表示，男人可以有很多缺点，但不能没骨气。小郑的行为可以说是勤俭节约，但更像是刻薄小气，这是凤凰男的特征之一。你有一点很不好，就是你只节俭别人，你不节俭自己。我有一个非常不好的猜测，你看中他的家庭条件的原因远远大过于你看中这个女生本人。在整个上场的交流过程当中，我丝毫看不到你对她的怜爱。其实想要通过自己的婚姻来改变命运的人常常有，既然你选择了，就请做好你的本分，对人家父母好一点，对人家女孩好一点。可是你没有，你们俩之间各取所需，唯一的能够维持到今天的条件是你还在对他有所金钱的付出，如果没有，恐怕这事早就断了。涂磊认为，小郑并不是真的爱小曲，只是想要通过娶一个城里人改变自己一家人的命运，所以他不建议小曲再执迷不悟下去，真当一个冤大头。但最后的选择权还是在小曲手中，他会如何抉择呢？就在这时，小曲的母亲突然出现在舞台上，劝女儿放手。我，哎呀，就这么一个宝贝女儿，我实在不能让她和她再处下去了。她孩子是好孩子，孝心父母啊，勤俭过日子，但是她和我女儿在一起实在是不适合。哪儿不合适呢？有些事情就不用说的太明白了吧，就是他们性格不合。小曲的母亲给小郑留足了面子，唯一的诉求就是让女儿和他分开。而面对真正爱他的母亲，小曲终于彻底放弃，和母亲一起离开了现场，希望小曲真的能够明白，感情不和、三观不合的两个人，不论做朋友还是做夫妻，都是一种折磨。而那些想靠一段婚姻改变自己命运的人，最后都会自作自受。婚姻中的两个人只有相互扶持、互相关心，才会走得长远，这一段感情才能永久地维持下去。